有人说能不能聊聊美伊啊？本来是准备直接打游戏了，花几十分钟聊一聊吧。就是我对伊朗有点不同的见解啊。就伊朗像什么？伊朗像一个大 4S 店。我对伊朗的感觉像一个大号 4S 店。什么 4S 店呢？进口车的 4S 店。大家去过进口车的 4S 店吗？你们见没见过那种就是4S 店里面那些人就是趾高气扬的那个销售和经理？你说 4S 店是什么奇妙的比喻？我不知道你们去没去过进口车的 4S 店啊，尤其是20几年前啊，就是这一说差不多是20年前，就是04、05年，就是什么就是奥迪啊、宝马、奔驰啊这种车的店，去过吗？就是里边的那个人的神情态度，是凡是个进口那年头啊，是凡是个进口车，给我那时候我特别小，我对他印象特别深刻，就是那种趾高气扬的态度，就是狗眼看人低的那种态度啊，那种牛皮哄哄的劲儿，就是之前上海车展那个冰激凌那个事儿，整个伊朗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大型 4S 店，里面有太多外国人的代理人，趾高气扬，有时候土豪的傲慢是吧？对，就是伊朗国内的那些人，有钱人滋养了这些 4S 店，他曾经挣过钱，这些曾经挣过钱的人，伊朗人大买特买外国车，把这些 4S 店主都养起来了。他还特别傲慢，他们国内有这么多 4S 店，就是因为有这些有钱人或者曾经的有钱人，一说就是我祖上阔过。就是整个伊朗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 4S 店，然后他还看不起我们啊！一说我是奔驰，一说我是宝马，他可能看不起我们吧？你说 4S 店是什么？我这说的还是进口车的 4S 店，一说就历史悠久，祖上阔过，一说现在就愁眉苦脸，曾经阔过养出来的这些怎么说？也不能叫有钱人吧，只能说这些所谓的落魄子弟。抱着以前旧观念不放，也看不起我们，也把俄罗斯当凯子，结果导致自己国内全是买办，一说就代表国外某个势力，一说就代表国外某个势力。然后老钟说我们把我们的车也发过去了啊，在你们国内经营，你们正好就能制裁一下那些外国车 4S 店的嚣张气焰，让他们降降价格。结果人家还看不起我们啊，人家觉得你中国车 low 逼啊，虽然都是外国车，但是伊朗来一句，那能一样吗？美国车、德国车是什么？你中国车能比吗？啊，他还看不上，啊，就这么个感觉。然后他觉着我们 low， 实际上我们这个车发展的速度非常的快，他又看不起我们。现在好了，挨打了，他想起中国了。这些 4S 店主决定把整个国家都换成 4S 店啊，都换成买办。有时候真讲的是车，我以为是某种形容，讲的不是某种，我讲的不是车，就是某种形容，好吧？我说的讲车只是用一方面，它实际上是整个国家方方面面都这样。有时候类似暴发户心理，伊朗是少数的同时具有暴发户心理和历史悠久传承两个心理都有的国家，就他们那个，无所谓了，现在还得帮他们。当然你说要不要帮伊朗呢？还是要帮伊朗，他只要能牵扯美国一部分力量，他只要能坚持几个月就行，几年，他最好能坚持几年，和俄罗斯一样。所以该帮的时候还是要帮。就是伊朗他无赖也就无赖在这一点，他算准了你不可能放任他自流。伊朗他就这样，就是你说他聪明吗？他也聪明，他知道你们中俄，你放心吧，就是他闹到今天他都打着这种谱，哎，你们中俄不可能放手。就是日本学姐还有找我吗？没有。我朋友说日本学姐是冰红茶兑水，对，冰红茶兑水不存在的，假的都是，啊，看这个，都是假的，都不存在啊，不要当真。就反正就是还是要帮他吧。有人说伊朗能支撑多久？伊朗所有死难的老百姓，他们最该怪的就是他们自己。就是我有一个形容，很早以前有个形容，就是有点恶心，不过我还是讲一下，就是伊朗有2种选择，一个是挨100鞭子，二是吃1斤屎。伊朗先挨了2鞭子，觉得鞭子挨不下去，又去吃屎
吃屎吃了半天，觉得屎也吃不下去，又回去挨鞭子。结果伊朗就是一斤屎吃完了，100鞭子也挨了。这就是伊朗，真的就是伊朗就这，就是鞭子最后也挨了，这个屎最后也吃了。人家都说甘蔗没有两头甜，它好歹有一头是甜的吧？这伊朗这它都不是甘蔗没有两头甜，两头遭罪，蜂箱里的耗子。这鞭子他也挨了，他妈屎也吃了。最后中俄就说你怎么这么蠢？美国就看他的笑话，中俄就嫌他蠢，还得帮他。我们现在的盟友就是这种人，就是也不能叫盟友吧，就是战略合作伙伴，就是一个一边吃屎一边挨鞭子的主。这种人居然是我的队友。就是如果外星人看见这种局势，就是美国有斩杀线，中俄的队友这样，就是外星人说你们两伙当中必须有一伙要赢嘛。有人说东亚意大利，他没有意大利那么听话，他没有意大利那么听话，他无论是愿意听美国话还是听中俄的话，他今天都不这样。我告诉你，意大利说了呀，我听话呀，你让我干啥我干啥呀，我干不好再说呀。你看你对，你看你伊朗那个鬼德行，制裁一个没少吃，核弹还没搞出来，这咱咋能？这他咋就能找那个两头都苦的甘蔗？那朝鲜核弹有啊，兄弟们，你光说朝鲜挨制裁，朝鲜把核弹搞出来了，你伊朗呢？朝鲜人家核突击啊，把这个核突进，把这个核武器突出来，人家现在日子过的是啥日子？人家都打算搞朝鲜版的改开了，人家的日子明显比原来好多了，开始有空间发展这个人民的经济了。那你呢，哥们儿，你经济烂透了呀！核弹也没搞出来。对呀，你让人家天天打得跟孙子似的。是，奢侈品柜姐在香奈儿上班，把自己当香奈儿了，差不多吧。这就是伊朗，反正有人家那个朝鲜就选择挨鞭子，我不吃屎。伊朗就是又挨鞭子又吃屎，而且你知道更绝的是什么吗？他挨了100鞭子，又吃了1斤屎。美国现在告诉他，我这儿还有100鞭子，然后美国又捧出1斤屎，你还吃吗？伊朗说吃，他还要和谈。100鞭子和1斤屎是上一轮的事儿了，这一轮还有100鞭子，还有1斤屎呢。伊朗外长这2天这个发言真的，我要类比的话，我就只能类比汪，你知道吧？某种程度是不是没人可以类比？某种程度是不是属于马谡？你可别糟蹋马谡啊，健身老哥，可别糟蹋马谡。就是我们说的100鞭子和1斤屎是上个版本，这回还有100鞭子和1斤屎。问题是现在屎比之前的还难吃，上次是干的，这次是稀的。上次那100鞭子没蘸辣椒水，这100鞭子蘸辣椒水了。就他准备又挨鞭子又喝辣椒，就是又挨鞭子又吃稀的。你们知不知道我们现在就相当于晋级赛摊上这么个队友，也不是真是朋友，就是匹配匹着了，没辙了。他现在在自己家里是吧，把装备 A 扔地上 A 装备呢，我告诉你。小馋猫真拿你没办法。是啊，就你妈的，伊朗就是把自暴自弃了，把装备一脱，在泉水里 A 装备玩呢，买6个智力斗篷给自己套着，你知道吧？就这种神人在自家泉水，你怎么办？然后你低头一看 ID， 这哥们儿 ID 叫想赢的人666，啊，你看着你整个人都红疯了。伊朗外长这2天说的还在跟巴林外长说，我们开放谈判的态度，我们还要谈判。我只能说，啊，这个汪兆铭也是外交部出来的。对，有人说那还带着他玩，4打5也比4打6强，懂吗？我们现在就是4打5，我们只是不希望局势变成4打6，知道吗？你们还没明白吗？现在已经是4打5了，我们只是不希望局势变成4打6。伊朗真是反动政权上来了，我们还玩你妈？就说那伊朗的意义何在？没他开不了这把游戏，知道吗？没他开不了这把游戏，他就这点意义了。
你让他在泉水 A 自己装备也比 A 盾强，知道吗？就是我们现在尝试是把他从玩 DOTA 变成玩英雄联盟，英雄联盟最起码不能拖装备 A 后，就是现在伊朗的状态就相当于英雄联盟里啥呢？这选个懦夫引擎在后面憋那啥呢？在后面给我憋了一个狂徒出来，然后问我们为什么狂徒不生效，你懂吗？就这种感觉。这一次比上一次军队起码支棱了些。比方说什么是懦夫引擎、坦克引擎，剑圣艾特全体卫士，剑圣出挨打，我与你不共戴天。我觉得是选了派克过狂徒啊，还行吧。说到狂徒，我要点名一位打野，不要点名啊，不要点名。有人说他多扛一会儿就算他有功了，他扛个屁，他抹个狂徒，他没有恢复，他血量不够。甘蔗不能两头甜，那啥不能干佩奇。行了，吐槽完他了，等我上个厕所回来打游戏。